欢迎回到新闻现场。韩国的音乐剧啊，有被称为是亚洲百老汇，全球规模仅次于英美。2016年起呢，韩国持续推出 K Musical Roadshow， 走过了伦敦、纽约和东京。那韩国的单位方面呢，今天则宣布首都要移师到台北，就在台北的北艺中心上演两天。韩国音乐剧市场有亚洲百老汇之称，规模仅次英国伦敦西区及美国百老汇。 K Musical Roadshow 2016年开始一连走访上海、伦敦、纽约、东京，今年首度移师台北表演艺术中心。저희가 K Musical Roadshow 로는중화권으로이제계속진출을지원을해왔는데대만은아직까지한번도행사를개최하지못해서올해이제타이베이공연예술센터와좋은파트너십을맺고이렇게대만에서뮤지컬다섯개를소개하게될수있었습니다五大原创音乐剧制作精选汇演，更带来论坛及创作者分享。伴随台北大巨蛋世界十二强棒球赛台韩大战，韩国音乐剧《棒球王》海洋队来的正是时候。두나라모두야구가국민스포츠로불리잖아요그래서대만관객들이훨씬더이작품을깊이사랑하고이해하고더깊이공감할수있을거라고생각했습니다家庭音乐剧《长寿堂仙女》以韩国传统澡堂故事为主题，改编畅销亲子绘本，在韩国破21万人次观赏。另一出讲述青年孤独主题的音乐剧《The Last Man》，还有以 K-pop 元素创作浪漫爱情音乐剧《咖啡因》。音乐剧《有真与有真》则是描述受到暴力对待的青少年寻找自我，传递希望。我自己感到非常的荣幸，他们挑选了台北表演艺术中心，而无独有偶的，台北表演艺术中心也是在台湾推动音乐剧人才培育一个非常重要的地点。台韩联手合作韩国音乐剧 Roadshow， 不仅创作者与产业交流，韩国团队希望能在台湾推出授权演出，找到产业合作伙伴，也要带给台湾观众一连五种音乐剧风格体验。新唐人亚太电视后在 News 上，他们台北采访不懂。